赶紧走嘛，被打了，快！这个像不像那个套娃？来，手镯雕花的扣子，还有一个扳指，耶，还可以有个路路通，这个好。这个多少钱？这个做的还蛮好玩的。这个卖1万。这个是老婆的手镯，这个是铜镯，这个是扳指，这个是路路通，一套全家福。这个是什么啊？这好丑哦！这一片多少钱啊？那里写了3万5。特色是挺有特色的，但是这个做出手镯来，这里就是皮了，没有水头，太干了。这个也太丑了吧！这个多少钱？这个5万。几万？这个丑不丑？颗粒又大，底子又粗，这个狗屎地飘这点绿有啥用？一片10万，送我都考虑一下要不要。我也不知道这个料子现在卖了意义何在。这色是很辣，但是这个底妆也太差了。没有最丑，只有更丑。赶紧走嘛，被打了，快！这个好丑。然后这里还有一点春带彩，就半人半鬼。要把它切掉，把这里做成那个手链。这个好丑，又这么干，多少钱？才10万。这个好丑哦！你看这个好丑。我跟你讲，那个不是很丑的，这个适合你，跟你一样漂亮。没有我跟他一样丑。哎呀，太丑了，丑了好想拥有它。没有，你不能说自己丑，你跟他一样漂亮。这个多少钱？我喜欢丑的。这个车货150。种水还可以，棉太大了，绿丝还挺好看的。多少钱吧？卖价？没开大价，我跟你说开5万。那你不用看了，2万块给个毛线呀？问一下嘛。不用问，拿不到的这个，人家没有开大价，我跟你讲。老板拿过来说是给我抢不过来。那我们需要开低一点。你不用看了，那个价格都不用看，我跟你讲。老板要卖4万，我拿过来就说了。4万谁看得到？你看这个棉谁要啊？你好好看看。除了我，谁能要它？对，没事，留给有缘人，我跟你说。2万5。2万5没机会。2万5都不问吗？做出来又是黄点又是棉，这点绿丝还不知道能不能被吃掉了都。3万。没有。人家拿过来那个笔说是卖4万5那个，现在这边客户给3万。我跟你说，这个客户也跟我很熟的，而且是一个美女。是美女，对，可以啦，老板太丑了。老板说你看最高，17进了。他说是美女的话，差不多保本也就出掉算了。我听他意思也是跟我说去理不开，那给他3万是说算了，这边拿手。OK， 你再问一下。好，你再问一下。Later。好，可以啊。可以了是吧？可以。我就说吧，还要拉，真的是。他说不是美女不给开。美女还是长得好看，还是有优势的。这丑丑的暴风雪起货啦！这一丝丝的绿就像是一汪泉水里面的水草一样，鲜活灵动，里面还飘着暴风雪。不过起货之后棉感真的少了不少，种老肉细，上手水灵清冽，润泽有光。说起棉，这是一个很有争议的东西，经得起别人讨厌，就可以接受把你捧在手心里的喜欢。做好自己，自然会有人欣赏你。